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努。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使用者体验设计，就是那个常常在求职网站上面出现的 UX Design。一般来说，在台湾很多人对于这个职业到底能做什么都不太了解，多数都把使用者体验设计师当作是一个很会画画的人。但其实这个职业不只是画画而已，还有很多其他的工作要做。所以今天想透过分享这个使用者体验设计的简史，希望大家可以更了解这个职业。UX 到底是谁发明的呢？ UX 这个词其实是来自于 Don Norman 在1995年创造的。当时他在 Apple 工作的时候，第一次提出了这个词。他希望用 UX 去代表所有跟使用者操作有关的设计。不过在 UX 这个词出现之前，在我们的生活中早就已经有类似的观念，最远甚至可以追溯到4000年前。公元前4000年的东方神秘力量风水。可能大家会觉得有点奇怪，风水为什么会跟 UX 扯上关系？但其实这是相当有关系的，因为基本上风水学就是一种透过设计优化环境里的结构、布局、动线、材质还有颜色，让人在环境中可以更舒适、更和谐。听起来是不是跟 UX 很像？接下来我们来到公元前500年的古希腊。国际人体工程学协会的研究指出，古希腊人可以说是开启人体工程学的先驱。很久以前就根据人体工程学的理论去设计优化各种的生活用品，甚至连摆放的位置跟布局都相当的讲究。从小的像是餐具、家具、手术用品，到大的像是医院、歌剧院、神庙等等的建筑。古希腊人在设计上所遵从的原理就很像我们现代的 UX 原则。再来，让我们快转到比较现代的1900年泰勒主义。当时有一位机械工程师叫 Frederick Winslow Taylor， 出了一本书叫《科学管理原则》。这本书的出现让原本工业化的社会进入另一个更阶级分明的状态。简单来说，泰勒主义的原则让当时许多效率非常差的工厂产量几乎成长了2倍甚至更多。可能也是因为这样的成绩，就算泰勒当时很讨人厌的把人比喻成齿轮，造成劳工阶级反弹无敌的巨大，但那个年代的老板们还是持续的奉行泰勒主义。所以泰勒不但是提倡人机互动的先驱，更是提倡惯老板跟阶级管理的先驱之一。接下来让我们进入到 Toyota 以人为本。1940年，可能是因为泰勒主义的盛行，造成许多的劳工反弹，而引发了一系列的罢工。丰田的老板开始害怕，如果未来没有人要在工厂工作的话，那他们就赚不到钱了。所以丰田开始着手设计了相当著名的以人为本的工作流程。这个流程有几个重点，像是工作环境的最佳化，还有不再把人才当成齿轮，而是把员工当作工作场所里面最重要的资产。不但如此，他们还非常积极的理解跟尊重员工的任何反馈。在工作流程中，任何人都可以提出优化的建议。丰田这套工作流程可以说是 usability testing 的祖师爷。另外，这套系统的核心观念是，不管技术或者是工具有多么的先进，只要没有人能使用它，就无法展现它的价值。其实这也非常贴近使用者体验设计的核心观念。因为任何产品在设计的过程中，有没有使用者，一定是产品会不会成型的主要原因。接着我们来到1955年的 Henry Dreyfuss 为人设计。Henry Dreyfuss 是 UX 设计史上的另一个关键人物，他是一个非常著名的工业工程师。他设计了很多具有代表性的作品，像是真空吸尘器、桌上电话、相机，甚至火车。他的设计理念是，所有的产品设计都必须基于尝试以及科学。另外值得一提的是，他也是第一位把火车车厢设计成一个高级俱乐部的人。他让原本痛苦的通勤时间成为了一种快乐的享受时光。后来他写了一本书 Designing for People， 里面就写到一个非常基本的 UX 观念。这个观念就是当产品跟人的接触点变成摩擦点的时候，设计就失败了。反之，如果接触点可以让使用者感到更安全、舒适、效率、想要花钱，甚至只是使用起来比较快乐，那这个设计就绝对是成功的。接下来我们进入到1960年，我们都很熟悉的 Disney。
Walt Disney 是 UX 设计史上常常被称作为最早的 UX designer 之一，因为在整个 Disney 世界里面，所有的新奇、有趣、身临其境的体验，其实都是完全为了客人所打造的。Walt Disney 有多重视体验，可以从他跟工程团队的对话看出来。他曾经对着工程团队说过，你们必须要完全站在用户的立场去感受，才能真正了解你的用户需要什么。而且迪士尼的愿景其实也非常非常符合 UX 所追求的目标，他们的愿景是用最新的技术改善人类的生活。我想应该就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才常常有人说他是第一位使用者体验设计师。接下来1970年堪称最重视用户体验的 Apple 登场了。1970年开始，人类正式进入个人电脑的时代。当时有很多非常有影响力的心理学家跟工程师都在美国一个叫做 PARC 的研究中心里面研发个人电脑的用户体验。我想大家应该都知道，早期的电脑其实根本没有什么图案，你要做什么操作都要手动的输入指令，而且根本没有什么滑鼠游标让你点来点去。像现在你常见的什么 icon 啊、滑鼠点击的操作啊，基本上都是从 PARC 的研究结果优化设计出来的。那时候还很年轻的 Steve Jobs 的商人直觉，也让他马上理解到使用者体验对于生意有多重要。所以 Apple 在1984年发布的第一款个人电脑上，就配备了可以说当时是最适合一般人使用的各种操作跟装置。因为 Apple 个人电脑的成功，也让原本在车库里创业的小工作室成为了商业巨头。这可能也是为什么一直到现在 Apple 还是非常非常的注重使用者体验，也常常都会听说 Apple 的设计部门讲话比工程部门还要更有分量。这有趣的文化其实跟一般的台湾企业完全相反。接着来到1995年，为使用者体验设计证明的 Don Norman， 也就是前面稍微有提到的那位 UX 之父。经过了25年的个人电脑市场的竞争跟进步，让 UX 的观念深深烙印在矽谷创业家的脑海中，但是这门学说却完全没有一个专有的名词。Don Norman 在那年加入了苹果团队，并且将自己的职称改为 User Experience Architect， 也就是使用者体验架构师。因为他认为人机界面设计这个词太狭隘了，所以他决定用使用者体验设计来涵盖所有无论是实体或者是虚拟的各种交互设计。这也是为什么其实 UX 设计史的历史非常的长，但是只有 Don Norman 被称为 UX 之父的原因。他后来也创办了知名的 UX 教育网站 NN Group， 我也会把网站连结附上，有兴趣学习 UX 的朋友可以点进去看看。UX 一直发展到现在，从巨型电脑到个人电脑，从黑金刚再到智慧型手机，还有现在很潮很潮的元宇宙， UX 的设计史还是一直都在发展当中。不管是有没有界面、虚拟或者是现实，许多的设计师跟工程师都跟着科技进步，不断的面对新挑战。不过也是过去的这些挑战，才让我们人类的生活越来越舒适跟便利。好，那今天的 UX 简史就先介绍到这里，欢迎大家有什么想法都可以留言给我们，大家可以交流一下。谢谢你们的收看，下次见，拜拜。